姐妹们，你们的点子咋才来了？今天接着干厨房，开干开干。为啥工具人不刷墙了？早上起床人就不见了。打电话问他，人家说在医院，疼得受不了，自己去医院肾结石了。所以公婆和我就轮番上阵，刷起来了。刷墙这活还得是工具人干的板正。好了，墙刷完了，我来刷窗户。这个窗框之前擦过，所以没有那么脏了，还是全村下里能彻底洗干净。边框刷上乳胶漆了，也喷上刷的容易，上面高的让公公来刷。四手把边框也擦黑了，这块看起来也像磨砂玻璃，一会看看是不是。这个黄胶露出来可真难看。这面贴的对联的胶，把残留的胶带铲掉，喷上除胶剂，轻松很多。揭晓答案了，是磨砂面的，咱有块磨砂玻璃，来刷过。这种锅比较顽固，这是昨天腌上的，把特别厚的给铲掉，面膜敷上，放袋子里腌8小时以上。我这是铁锅和不锈钢锅，还剩点料给小锅也腌上，洗脸巾盖上，泡塑料袋密封好，腌了1夜看看效果。钢丝球过一遍，看对比。看这个不锈钢锅，这是2页的热牛奶的小锅，应该只刷过里面，轻松刷掉。完了，2页该找不到它的小锅了，看对比。好了，求助一下涂层锅该怎么办？这是墙上的不锈钢吊柜，油厚的能炒炖菜。假的不锈钢，还生锈呢，锈印擦不掉。有姐妹问能用几瓶油污精，最后统计一下，这么厚的灰，全靠满里擦，估计也都废了。来把干里面，这样喷不来劲。高喷壶里，沉浸式看我刷墙。洗干净再来一遍。把台面也擦出来，预算不足没有换成，我又要擦，4手快干。水槽这也是2眼一黑，缝隙刷刷刷细节。还没完，这个锅也留着吧，婆婆蒸馒头少不了。抹布洗干净再来一次，侧面也别放过，舒服了。黑乎乎也轻松拿捏。2眼一黑又一黑，不死心又来一遍。还是不行，求助。已经完全搞不动了，意志力在支撑我。我是个天才，从上面那个洞钻进来擦刚刚好。完了完了，高难度来了。别怕别怕，没有老鼠，只有小蜘蛛。
两个鬼门是好的，就不才掉了。对比。工具人从医院回来了，活水泥把这补一下，问他疼不疼？人家说不疼。雄鹰一样的男人，没看上我们干的活，被反攻，手套贼掉就巴巴的。我现在是打扫卫生博主的脏版，等全收拾干净，我就变成静版了。好了，收尾了。打扫前的样子，打扫后的样子。累趴了姐妹们，今天的苦就吃到这吧。